大家好，我是费逼肥熊，今天来跟各位聊聊2021亚洲杯资格赛 Last Chance 最后机会外卡战，台湾对战关岛的战前分析。开始之前，先前情提要一下，亚洲杯资格赛是亚洲杯一个新的赛制，有别于以往亚洲各分区自行举行杯赛，并取该区前几名进行亚洲杯的形式。这次的亚洲杯资格赛改为分组，于各国进行主客场比赛，分为 A 到 F 共六组，各组前两名优先晋级，合计十二队，剩余的四个名额中，主办国印尼优先获得其中一个名额。其余三个名额则由各组的第三名，也就是台湾、关岛、印度、巴勒斯坦、沙烏地阿拉伯进行争夺。由于亚洲篮总的赛制安排，三个名额将由台湾、关岛两者竞争一个，印度、巴勒斯坦、沙烏地阿拉伯进行三强二。也因此，8月26和28的关岛两场对决，成为本次台湾能否进军亚洲杯的关键。过去由于关岛隶属于大洋洲，自2017年起才并入亚洲赛区，所以大家对于关岛国家队的成员也相对不熟悉，所以今天的影片主要将要带大家了解关岛的阵容。根据8月24号关岛在地运动媒体 GSPN 的报道，本次关岛迎战外卡赛的阵容如下。第一次看到这个阵容的时候，说实在的，我是有一点惊讶的，因为包含现年30岁、190公分、效力于菲律宾联赛的主力控球 Jericho Cruz， 还有29岁、208公分、大学时期效力于 NCAA D1 Georgia State 有 G League 资历的规划中锋 Curtis Washington， 以及30岁、196公分、大学同样是 NCAA D1 级别密苏里大学有 G League 资历的前锋 Russ。最后是35岁、188公分，曾效力于澳洲和纽西兰职业联赛的控球后卫 Stingnet。 这四位在资格赛前面几个阶段扮演非常吃重角色的中间球员，这次都不在外卡赛的最终名单之中。坦白说，这些球员没有在阵容中，对于中华队来说真的是一大利多，因为这些球员在前面几个阶段不只担纲重要的进攻火力，更重要的是对于球队的轮转有着难以替代的重要性，我也相信让中华队取胜的几率增加了一些。然而，虽然少了几位压阵的中生代以及老将球员，但关岛现阶段的阵容，我认为仍然不容小觑。紧接着就来介绍几位目前在关岛国家队阵中的主力球员。首先介绍的是 Ty Wesley， 这位201公分、35岁的锋线球员，可以打3到5号。可以说是目前关岛国家队进攻的重要核心。我查了不少关岛媒体的资料，他应该也算是一个世代的传奇，把关岛篮球带到一个新的高度。 Wesley 大学毕业于 NCAA D1 球队 Utah States， 在他的大四赛季平均每场可得 14.8 分、8个篮板，还有 2.1 个助攻。 Wesley 的职业生涯多数效力于澳洲和纽西兰职业联赛 NBL， 合计出赛超过150场。职业生涯的高峰为2016年加入 NBL 的威灵顿圣徒队，带领圣徒拿下冠军。16场比赛中，场均15分、6.4 个篮板、3助攻、1.9 个超截，还有 1.5 个火锅，拿下决赛 MVP。隔年 ，Wesley 再带领圣徒卫冕，同时也卫冕了决赛 MVP 的奖项。这个年度他更猛，平均有 19.5 分、8个篮板、3.5 个助攻和 1.2 个超截。Wesley 在2020年宣布职业赛退休，但现阶段仍然在为国家队出赛。资格赛的前面几个阶段， Wesley 第一场对纽西兰只出战12分，拿下6分、2篮板、1助攻。然而后面两场对战香港的比赛，可以看到这位禁区老将展现了极强的载制力，分别上场了32跟27分钟，拿下25分、10篮板、9助攻的准大三元，以及18分、15篮板的超猛表现。虽然说香港队的内线高度的确没那么优秀，但可以看到 Ty Wesley 很常作为关岛进攻的第一个支点，过半场之后有非常高的几率会先把球送去低位，由 Ty Wesley 做第一波的阵型拉扯。201公分的他进攻脚步非常多变，且禁区附近的抛投后仰很纯熟，还有不错的传球能力，相信他会成为中华队赛场上非常需要注意的进攻点。
紧接着介绍的是两位年轻的主力内线球员，首先是 Jonathan Galloway， 现年25岁的 Galloway 有着本场比赛两队最高的211公分，大学毕业于 NCAA D1 级别的 UC Irvine， 大学在学期间是球队中绝对的主力，三次获选 Big West 最佳防守球员，平均每场得 6.9 分，全队最高的 7.9 个篮板，在大四赛季的15场比赛中有拿下 Double Double 的表现。大学毕业后，他效力于丹麦联赛的 Beckham Bears， 平均每场上场 21.5 分钟，有 8.2 分、 8.9 个篮板、 1.5 个助攻的表现。本届资格赛中，盖勒韦只有在第一场对阵纽西兰的比赛中上场，上场26分钟，两分球8投3中，三分球一投一中，拿下12分，外带9个篮板，其中有4个是进攻篮板，同时有一超一锅的表现。从比赛片段里面可以看到，高乐伟其实是一位相对符合现代篮球风格的蓝领内线球员，相比于低位单打，他更擅长于 pick and roll 后的跟进吃饼，同时有不错的爆发力和冲抢能力，常常能透过进攻篮板创造第二波的攻击机会。防守部分，他比较擅长补防三锅，作为关岛的最后一道屏障。相对来说， Galloway 的低位、面框这些持球的进攻能力比较弱一些，且三分能力也比较没有那么出色。如果能够透过比较好的跟防和换防，阻断他和后场 pick and roll 的连线，相对来说就可以大大降低他的进攻杀伤力。另外一位同是新生代的，来看到 Ben Borja， 这位23岁的锋线球员，身高有201公分，且有不错的臂展。大学就读于美国 NAIA 级别的 Cal Maritime， 只打了二年级一年，平均上场 22.7 分钟，得 9.81 分， 4.19 个篮板，两分球命中率超过五成，但三分球命中率仅有 18%， 不到两成。2020年参加 NBA 选秀，但并未中选。在本次的资格赛中， Borja 出战了对战香港的两场比赛，平均上场16分钟，得8分， 2.5 个篮板， 1.5 个助攻。波哈算是关岛新生代蛮受到期待的球员，也很早就进入国家队磨练。透过比赛片段可以看到，他的身高搭配不错的臂展，加上还不错的体能条件和爆发力，让他时常有冲击篮筐的能力。然而，他其实应该算是有一点尴尬的球员，因为看得出来他想要转型。毕竟201公分要作为一位国际级的内线球员还是比较吃力一些，但他面框和持球的能力并不出色，切球后放球的手感和外线能力也比较欠缺，导致于对他来说，进攻效率最高的还是 pick and roll 之后对篮筐的攻击，甚至是制造犯规。防守部分其实也凸显他在转型上面的尴尬点， Borja 更习惯透过爆发力去争抢篮板而非卡位，所以在对阵香港的比赛中，有时候甚至会看到他被矮个子球员卡位卡出去的状况，这相对来说也会是中华队的机会点。介绍完前场，紧接着来谈谈关岛的后场组合。控球后卫 Darren Hachanova 和得分后卫 Joe Blas 应该会是关岛本次比赛的先发后场。现年28岁190公分的 Hachanova 和32岁190公分的 Blas， 网路上的资料都不太多，但两位都是常年效力于关岛国家队的主力成员，这点从他们两位都是本次资格赛中少数对阵纽西兰、香港三场比赛都上场的球员就可以看出来。本次资格赛中， Hachanova 平均上场 17.9 分钟，平均得4分、 7.7 个篮板和 5.7 个助攻，是关岛队的助攻王。从比赛片段里面可以看到， Hachanova 作为场上的指挥官，对于球队的节奏理解以及队伍的两种主要进攻手段，也就是 low post 的发动的阵地战以及内线之间的 pick and roll 掌握得很好。以个人的身体条件而言， Hachanova 是一名偏壮的后场球员，整体来说有一定的内线防守能力，也不惧怕锋线球员的碰撞，但是对于用速度进攻的球员来说，他的防守就会比较吃力。同样的，这也反映在挡拆之后的追防或是切传之后的补防，他就会比较跟不上。另一位后场球员，32岁190公分的 Blas， 本届资格赛平均上场20分钟，可以拿11分，接近3篮板和 1.3 超截。值得注意的是，他的两分球命中率有 66%，场均出手 4.3 次的三分球命中率高达 61.5%， 是关岛全队最准的外围射手。比赛中常可以看到他透过掩护和跑动的 catch and shoot 命中的镜头，也是关岛很需要注意的一名攻击球员。
这次的资格赛，我本来是想要透过关岛对阵纽西兰和香港的比赛进行足球分析，更详细的说明我在比赛中看到的机会点。然而第一次做足球分析，发现花的时间超乎我想象，到最后只分析到对阵纽西兰的一到三节。然而虽然只是小样本，但我觉得仍然很具有参考价值，所以还是提出来跟大家分享我认为对阵关岛中华队能够赢球的几个关键。第一个，阻断关岛前后场的连结。透过分析数据可以发现，关岛几乎所有的攻势发动都和他们的内线球员有关系，不管是过半场后先往高低位送，或是透过挡人掩护持球，或进行 pick and roll 攻击。当然这和关岛球员阵容中有 Ty Wesley 和 Galloway 这些很好的锋线球员有很大的关系。然而多数透过内线发动的进攻不会直接有内线终结，而是透过更多的与后场配合创造出有效攻击的机会。换言之，如果能够在防守端第一时间阻断 Ty Wesley 在高低位拿球的机会，又或者是在他拿球之后进行包夹并阻断回球的机会，另一方面强化对于 Galloway 和 Boha 的 pick and roll 之后的补防和换防，我认为这是阻断关岛攻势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机会点。尤其这次比赛中，关岛又少了一个在内线可里可外的 Curtis Washington， 虽然中华队的身高略显劣势，但我认为不是完全没有机会的。第二点，强化对于关岛后场的防守侵略性。如前面所言，关岛的优势其实在于内线乃至于锋线，后场的 Hachanova 虽然稳健，但他并非地板型的控卫，其余年轻的球员控球能力其实也偏弱。在对阵纽西兰的比赛中，上半场结束前，纽西兰祭出全场包夹，连续六个回合让关岛没有得分，甚至以失误收场。这其实是对我们来说很好的典范。本次中华队的后场组合其实偏年轻，陈盈俊、吴永胜也都有很好的防守能力和对抗性。如果可能强化于体能跟防守的优势，或使关岛后场产生更多的失误，相信也是赢球的契机之一。第三，切传后的外线掌握，大个子球员的外线能力。关岛球员整体偏厚实，对抗性非常好。然而由于年龄，他们在之前的比赛中对外线的补防其实是很大的问题。对阵纽西兰的比赛中，很多次简单的 pick and pop 就可以看到关岛内线脚步跟不上。本次中华队带上台湾魔兽李德威和龙猫胡龙茂，都具备一定的外线能力。如果可以透过更多的切传和高位掩护，创造外线空档的机会，相信也会让关岛的内线不敢守得那么缩，让整体的空间感更好。再来，快速的进攻节奏。关岛的球员虽然看去年龄层有老将，有年轻小将，但是从比赛中看来，他们的球员资历是有断层的。要稳定控场，还是要老将在场上，尤其是 Ty Wesley。因此可以看到，关岛在进攻时间的运用上，多数打得很慢，至少相比纽西兰来说就慢很多。也因此，如果把进攻节奏打快，相信会让关岛受限于老将的体力，更多的把年轻球员放在场上。这样一来，对我们的机会来说一定更好。以上就是我针对这一次资格赛的一些分享，感谢各位的收看，也希望本次比赛中中华队可以拿下好成绩。如果针对内容有什么想法或意见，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我会努力做更好的影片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就下次见咯，拜拜。